对了，这石头后面这个老六，我们直接来一个咳嗽伞，就是用咳嗽声掩盖我们闪光弹拉环的声音。等他被白了，我们直接跑到他屁股后面去看着他，直接让他变成小丑。注意，闪光弹！完了！走，快走！我们既然意识到自己的渺小，那就更应该变得强大。我们本来就是渺小的，只是从无知变得有知。你感到痛苦，是因为你在成长。